小曼，我的肝肠寸寸的断了，今晚再不好好给你写一封信，再不把我的心给你看，我就不配爱你，就不配受你的爱。你方才心头一阵阵的绞痛，我在旁边只是咬紧牙关，闭着眼替你熬着。小曼，让你血液里的逃命鬼来找我吧，叫我眼看着你这样生生的受罪，我什么意念都变成灰了。离别当然是你今晚纵酒的原因，但假如你今晚不喝酒，我却要硬着头皮跟你说再会，你会比醉酒的苦好受吗？你自己说的对，顶好是醉死了完事，要死就死在一起，醉也是一体，死也是一体，要哭让眼泪合成一起，要心跳让你我的胸膛紧贴在一起，只要我们灵魂合成了一体，这不就是在疾苦中实现了我们向往的极乐，从醉的大门走进了大解脱的境界吗？我的小曼，现在你睡熟了没有？你知不知道你的爱正在含着两眼热泪在这深夜里和你说话，想你，疼你，安慰你，爱你。我好恨呐，这一层层的隔膜，真的全是隔膜，仿佛是你在水里挣扎着要活命，他们却掷下瓦片石块来算是救度你。我好恨呐，方才只能在旁边站着看，我稍微一帮助就要受人干涉，那意思是说不劳费心，不管你的事，请你早点去休息吧，他不用你管。不用我管，我这难受你大概也有些知觉吧，刚才你接连的叫着，我不是醉，我只是难受，我只是心里苦。你的话一声声像是钢铁锥子刺着我的心，各种情绪就像潮水似的涌上了心头，那时我觉得什么都不怕，勇气像天一般的高，只要你一句话出口，什么事我都干。为你我抛弃了一切，还顾得上什么性命与荣誉？你多美啊，我酒醉后的小曼，你那苍白的颜色与静定的眉目，使我想象起你最后解脱时的形容，使我觉得有一种逼迫赞美崇拜的激震，使我觉得有一种美满的和谐。小曼，我的挚爱，将来你永绝尘俗的瞬间，不能没有我在你的身边，你最后的呼吸一定要明白地告诉这个世间，你的心是谁的，你的爱是谁的，你的灵魂是谁的。小曼啊，你应该知道我是怎样的爱你，你占据了我的爱，我的灵，我的肉，我的整个永远在我爱的身旁放置着，永远的缠绕着。真的，小曼，你已经激动了我的痴情，我说出来你不要怕，我有时真想拉你一同死去，去到绝对的死的寂灭里，去实现完全的爱，去到黑暗里寻求唯一的光明。啊，今晚要是你有一杯毒药在近旁，此时你我也许早已在极乐的世界了。我真的不留恋这形式的生命，我只求一个同伴，有了同伴我就情愿欣慰的瞑目。
小曼，你不是已经答应了我，做我永久的同伴了吗？我再不能放松你，我的心肝，你是我的，你是我这一辈子唯一的成就，你是我的生命，我的诗，你完全是我的，一个个细胞都是我的。你要说半个不字，叫天雷打死我完事。我再过十几个钟头就要走了，丢开你走了。我人虽然走了，我的心离不开你。我相信你的勇气，你已经有了努力的方向，我预知你一定成功。上前去吧，彼此不要再辜负了。再会，志摩。1925年3月10日。